大家好，我是小胖啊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两场单挑的 PK 吧啊，也是好久没有做过单挑的啊，有几年了啊。那关家荒这边王不留情的大唐官府对面人间大炮的狮驼令，大唐打狮驼，这也是可以说粉丝最多的两个物理系了，大唐狮驼，一把狮驼先亲一亲宝宝。狮驼令的话可以说是多样性更多吧，就比如说这狮驼人家可以狮驼去亲宝宝还能买一送一，对吧，也可以象形去控制你，也可以连环接去打一个点杀。狮驼令的玩法会比大唐更全面，但问题是大唐这边人家有物理系的速度呀啊，这物理系打物理系这个速度也很关键。继续狮驼，这回宝宝露出来了，对面可以直接狮驼宝宝了，也是起一个纸儿。他们都会带一些小血药啊，比如说精创药呀，或者是什么龙之心血之类的啊。现在不精创药也可以叠加了吗？无聊的时候，哎，就把这些小药吃一吃，400-300的加加血啊，也能为后续做一个储备。但是就侵蚀技能以及零元技能而言，大唐是完全碾压狮驼岭。狮驼岭的零元技能干什么？鹰击多飞一个呀！啊，鹰击可以多飞一个，但问题的关键就在于单挑的时候这玩意儿没用啊，你多飞一个有啥用啊？然后就是什么灵宝技能啊，灵宝技能的话大唐更是碾压狮驼岭，所以说就这两项啊，狮驼岭太吃亏了。对面也不亲宝宝了，接着来针对关大荒的人物单位，大唐触发一把侵蚀，这回要直接横扫，感觉狮驼要嘎掉了呀啊，感觉狮驼直接又嘎掉了，直接倒地，就是这么简单吗？人拉起狮驼，直接换了个孩子出来，又跟关大荒打实战了，再来一把破碎，有速度以后，这破碎是完克狮驼呀，毫无游戏天可言。有点，咦？163漫天，对面狮驼干啥了？这是再来把侵蚀，这回可以直接把孩子也给你带走了呀，就这啊。好的兄弟们，咱们再来看第二场比赛。第二场比赛的话，双方都是用的小红马开场，而对面直接没有变夜战卡片啊，变了一个高级敏捷卡片，野兽之力加上，就为了抢一把一速。关良方开场就触发侵蚀，一个合扫结局就过去了。哎，三扫大唐，他竟然又玩了个三扫大唐。起纸儿了，但是这个卡片它降防御啊，对面可能在抗性方面牺牲的就有点多了，到了夜晚的话伤害方面也会存在一定的问题啊，就感觉为了抢这个速度，对面好像损失的有点太多了，输出和抗性全没了。关大荒再来一把侵蚀，当然关大荒后续还有破碎，哎，直接给了一把大象，抢到速度以后玩大象也不错。不知道对面有没有点怒象的经脉啊，因为现在怒象的经脉改的有点偏了，好像那个经脉还是存在的，只不过改的有点偏了啊。关大荒直接给了一把破碎，
对面这血量又快撑不住了，狮驼继续变身，再来一把破碎，再走大象，五彩娃娃，又是一个横扫，一涌出连破了，对面狮驼被打出163，幸亏狮驼那边有速度啊，可以及时给自己把血量压一压，对面也搏了一搏，一把大的啊，直接上了连环接了，因为大唐一般不带163，你只要伤害够就可以，差一丢丢，观察环也是一把横扫，反手把对面狮驼压倒在地，再卡一个大惊，再来一个大惊，对面拉起狮驼，又是一把大象，还得大象来，但观察方毕竟还是有上限，而对面已经是没有上限了，你没有上限你卡药就卡不上，碎甲刃的再来大象，双方都得吃药啊，观察方也得吃，对面也得吃，天降神剑，还有一把巨剑的，赶紧把这个残血的换掉，灵宝是可以无视隐身的啊，可以无视隐身，这宝宝血度啊有个134左右，继续变身，双方一人剩下九个药，对面又是一把连环击，被观察方完全心里拿捏了，一把防御，大唐并没有死，这个就很难受了呀，再招把孩子换出来，观察方也得为自己倒地去做一个储备了，楚楚可怜，隐身秀起来，对面还有九转，一把大象直接把大藤压死，这把比赛稍微打出点味道了啊，但还是那句话，大藤的灵宝他太占便宜了，反正烦死，再拉起狮驼，感知的啊，应该是感知的须弥，砸了5000，163没死，再来一把大象，须弥能不能压死，有希望，3100差一丢丢，战离再补一个，大唐这回合不能动啊，他的灵宝是用光的，观察方孩子残血跑了，